我爷爷在这半生就觅着这么一个良才，那徒儿谁要跟我抢，我跟他势不两立，哪怕我要粉身碎骨，我也在这挫骨扬灰啊。师叔能看中那小子，书院凭什么不要？天生就适合修神符之道，而这满天下除了我还谁有资格做他的师父？难道只有你颜色大师才有资格教他吗？这个邋里邋遢的猥琐老头正是闻名天下的第一神符师颜色大师，曾经在春风亭大战中单凭一道锦字符便能制服号称致命以下无敌的王景月。好天道南门神符师，吉祥雷击，雨雪雷墨，这道锦字符自然无人能敌。有一天，老头在洪秀昭刚做完一套699套餐，无意间发现宁缺留在洪秀昭里的鸡汤帖，经过仔细的端详才发现宁缺具备修行神符师的潜质。身为神符师啊，我们七笔神风雨落笔惊鬼神呢。后来又与国师闯进老笔斋，对宁缺的书法又研究了一番。在修行界中，普通的符师传人就极为难求，若是想成为神符师，不但要有笔势雄奇的书法造诣，还要有极高的符道天赋才行。想到在这偏街陋巷的小书屋里竟然隐藏着一个符道天才书法大家呀，早已垂暮之年的颜色大师没想到还能遇到这样的一个符道天才，也算是天赐的机缘。当颜色知道宁缺要考进书院二层楼拜夫子为师，这才跑来书院准备抢徒弟。与此同时，宁缺与龙庆皇子等人在漫漫的山道中脚下疼考验了他们的意志悟性与境界，云雾大阵之中又看了他们的本心，最终还是龙庆皇子凭着较高的修为境界领先破雾来到柴门，看到门前的木牌上写着君子，这显然是一道高智商的填空题。龙庆以元气入墨接连写出几个字，但是柴门始终未开。其实夫子留下的答案是出自君子不争故无与之争，这是一句比较有思想蕴含的传世名言。龙庆与夫子的思想明显是相互悖论，所以到最后才想到这个争字。不待不爱争，君子不争，君子如何能够不争？但凡不争之人都死。龙庆虽然在最后排除到争字，心底却是不以为然。而在这时，宁缺也来到了柴门，看到门口有一块巨石，上面刻着君子不弃四个字。宁缺根据石刻的提示来到门口，刚想提笔就忘字，如此来回的反复许多遍，就是记不住一个弃字。殊不知这关只有洞玄境界才能记住。就在宁缺被这样的来回折磨得心急火燎之时，灵机一动，狠狠的一掌拍在弃字之上，将字印在掌心，咬破手指将字填上，破了柴门。这臭法子可真是别出心裁，这叫投机取巧。君子不弃就是要打破固有的规则。过了柴门就是放大心魔的幻境，而每走一步台阶就是过去的一天，一共是4102阶，就相当于快速的又重新活了12年。就在如此沉重的精神冲击下，让龙庆皇子与宁缺的心魔都被幻境放大了无数倍。走完了幻境就是最后一关，光明与黑暗的选择。此时龙庆在心魔放大的数倍之下已经接近愈发癫狂的状态。若不受人命而死，你仍然光明，那是因为他们该死。我从出生就追随光明，我是昊天的宠，以前是现在是未来一定是。然而此时的龙庆口口声声光明，则是已经步步黑暗。为了心中的光明信仰，就连心爱的女人也不惜杀掉，甚至为了所谓的昊天正道都可以做到无心，因为无心便在没有恐惧，而且脱离了本心就是为了书院之道。最恐惧的敌人已经死去，所有的黑暗都将湮灭。绝对光明就是绝对黑暗。画面切换到宁缺这边，夫子的问题同样也是面对光明与黑暗之间的选择，而宁缺却不想在这个如同是先有鸡还是先有蛋的问题上做出选择。我身在黑暗，心向光明。想不到隔了这么多年，我居然又能看到一株在墙头上随风招摇的野草。